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户外的多功能烧烤炉，上面呢我们放上烤网，可以用它来搞烧烤、烤肉，也可以放上烧水壶呢，用它来围炉煮茶也没问题。那像这个炉子的话呢，我们上面搭配的烤网用的是304食品级的材质，可以放心的接触食材，也能反复清洗、反复的使用。那里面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放上这种木炭来烤肉，也可以用它来烤火取暖。